太熟了。不会。好吃哦！这真的太好吃了，太好吃了，太好吃了，太好吃了！很下饭。对呀、Oh my god！ 哦。It's kind of bittersweet. Never thought I'd come back. It's been a while since I packed up my things and left. I recall it still in my beat up truck. I didn't look back, didn't give up. I got my first real kiss behind the coffee shop. Thought he was the one until we broke it off. I recall it still in his beat up truck. Yeah, I cried like hell. Then I told him off, or I would never come back to this town. But now I'm here once again, and things that I forgot just keep flooding by the memories that I'm made of. Damn, my heart still beats for the place where I grew up. I worked that later shift at the local bar. Hey, how can I help you? I am Gigi de la Roca businesswoman. Let's in the evening. But I am not available to any man. So charming. Ready? Once married to Go！ 苹果没有拿回来啦，苹果呢？哦，不玩啦。我买了一个这个什么 Weekly Pill Organizer， 它是后面有一个3M，然后磁铁可以吸在你的冰箱或是门上，提醒你说，哎，星期天该吃哦。吃完之后你就可以把它放在最上面，然后星期二这样放在最上面，之后再补。这个我是在 Pinko 上面买的，我目前看我觉得质感蛮好，它是一个什么台湾总代理，然后一个日本牌子叫做 Nice Good 生活好东西的呢，我觉得还不错。但是因为它不是密封的，所以我觉得7天，反正就是你7天把它吃掉就对了。下午茶切了加热，配朋友的联合咖啡。我现在在测他们的绿挂，之后绿挂跟那个咖啡豆会一起开团。噔噔，看看那个奶酪卷，哦。再帮大家想团购的组合。今天很贪心点了3个蜡烛。昨天带去云林的波士顿派 ，Evelyn 他们都很喜欢。然后我上次去买的时候，就发现每个人都买一个波士顿派，还有买奶酪卷。我就想说，那我要吃吃看，因为我从来没有买过他们家的奶酪卷，跟那种诺尔顿、诺贝尔，吃起来完全不一样。它奶酪卷是属于那种很扎实的，有没有看到它是用这种切的，还不会断的那种。没有故事的小餐厅，淡季街上有点冷清，我却渴望远处随行，不想专注在这一刻我想你的心情。碰不上节庆，也没有烟火游行，不想有流星，没太多的证明。哒哒哒哒哒，没有故事的小餐厅。忘记歌词了。你们有听过红线梨吗？
I know you've been hurt, I know that you're trying. The bus is complaining, your phone's always ringing. Outside there's the cold wind, inside the monotony. Baby, we need an exit from this. Honey, we need that sweet release. I know we will feel the electric feelings, you and me all night. Yeah, be alright. If you close your eyes, feel the sunlight. Baby, we'll fly. 好久没有用底妆，我最近都是只有用试底乳。刚刚拿出我以前热爱的植村秀的紫色试底乳，就是修饰蜡黄，很有效。还有这个真的很好用哎，然后我都是配55刷，用这个我都会用55刷，因为我觉得用美妆蛋其实也是可以，可是用美妆蛋我觉得会更浪费一点粉底，用这个比较不会浪费。它毛孔修饰真的很强。然后我要试新的蜜粉，这个我试了快2个礼拜，还蛮喜欢的。重点是，我觉得它的粉扑超舒服，很厚。你看它雾化效果真的很好哎 ，amazing！ 拍完照之后呢，要回我妈那边帮她安装 Vodka， 因为我帮我妈跟我爸买了一台 Vodka， 这样他们喝水会比较方便。好，现在化妆。亮灯就是要充电，常温就是这个水滴状，就是22度。今天好像没有特别分享我最近很喜欢的唇膏组合，这个是苏酷的106，它因为这个很桃粉，也不是桃粉，就是比较偏冷色调，所以这个呢我会再加 Tiffany 跟 Fresh Auto 联名的赤豆粉这个颜色。然后我今天的底妆呢都是植村秀的无极限加上我先用紫色试底乳，再加无极限，然后都是用55刷，再加上最近在试的新蜜粉，我觉得这样子加起来效果很好。我是1点化完妆，现在已经是晚上9点06，妆都还是非常的完整。然后现在呢，刚弄好 Vigo 团购的页面跟照片，然后回讯息，明天中午要开团，然后希望明天可以剪出一个 vlog 影片才能出。然后今天还跟曝光行处理了睫毛膏的事情，跟韩国厂商确认传奇什么的啊，好多事情要做。哎呀呀，好多事情要做。那就是这样。刚刚上完 OAOA， 现在要上 NES。我跟你讲，那时候呢，这个经济部长王美花就要求大家不赶时间啦，不要吵架啦。然后呢，我要试用这个新的睫毛滋养的产品。这是品牌问我有没有兴趣合作的，所以我要先试用看看才知道我有没有兴趣合作。那之前用 Kiss Me 的，我非常的满意。所以如果这不适合我，我就会继续回购 Kiss Me。完成。起床了，起床了，也有宝宝。嗨，因为这几天真的太累，然后再加上我最近腰又开始很容易痛，
走路也不太能走，就是再走个10分钟，然后站着排队，有可能5分钟，我腰就开始激痛无比。然后其实医生啊、复健师其实都跟我说，就是要把我的背练起来，让我的腰负担不要这么重。但当然坐姿也是一个问题啊，然后也不能坐太久。可是最近真的太忙了，想说我就是来让自己动起来，有点活动的动力的感觉啊！因为等一下就要开团 Vigo， 今天也会非常非常的忙。哎，你看这个到底有多好装？我还装一下我的水哦。Vigo 真的超好装。I'm telling you that there ain't no other way. Pack your bags and then you will go away. I'm not gonna be begging you to stay. Said maybe if you asked me yesterday, I would handle this shit differently. Things are different, I'm a new me. That's not gonna happen. That's not gonna happen. That's not gonna happen. So even if you're asking, even if you're asking, 'cause I do what I do, and it's time for something new. Yeah, gotta know when to let go. Gotta know when to let go. Gotta know when to let go. Sometimes giving up can make it grow. Can make it grow. Can make it grow. Ooh. Hi, I'm back。我刚刚运动了40几分钟，现在觉得非常的舒服。刚刚洗完手消毒，现在要吃。我今天礼拜4要吃药喽。噔噔 ，Thursday 的。它其实是有分早中晚夜，但我们家就也没有那么多要吃，我们只有1整天的维他命，所以我是把我的放前面，我老公放后面，因为我的跟他不太一样。我现在呢就是要来泡咖啡，然后吃我的御饭团跟香蕉，然后就要开始准备等一下团购时，在36分钟就要开团。然后我去拿了我的包裹 ，Be My Boyfriend 又出了更新版的眼线胶笔，因为真的非常好用。然后我已经很多年没有回购，所以我这次想说再回购来看看是不是一样的。今天要喝曼特宁，闻起来有一滴滴酸。因为我最近在决定到时候团购我要拿2种口味，因为这真的是朋友家自己烘的，所以其实没有办法开到太多项目。我都会在杯子里面放冰块，然后大概放300cc 250的水。如果你比较喜欢比较浓的，我觉得大概250就够了。如果你要放冰块，但如果你是喝热的，当然300我觉得都 OK。300-400，甚至你要回冲，像我妈很爱喝咖啡水那种也是 OK。我自己是不爱啦。煎鱼、煎牛排、吃火锅，喷，尿布、下水道、厨余没倒，喷，麻辣锅、臭豆腐、螺蛳粉，喷，上车一瓶喷，回家喷，老公上完厕所，喷。Vigo is everywhere。煎鱼、煎牛排，吃火锅，厨余没倒，回家喷。啊，没有碰不到。老公，我说老公上完厕所你就出来哦。你不能看镜头，你就是立刻走出去，这样很快的走出去，这样。上车一瓶喷，上车一瓶。刚刚拍了 Vigo 的影片，这次的影片就真的比较短，就是想说用快节奏的，因为 Vigo 已经第3团，就没有特别想要拍什么。然后这一件是我买的。Wear to Eat 的上衣，我等一下把我今天穿的跟白色裤子的穿搭放在这，真的非常的好看。
只是它那个裤长，因为我都是买小腰，所以然后再加上我屁股很大，所以我的臀围就是因为我才158，我如果穿 L 或 XL， 我一定是要去改裤长，所以那个裤长我要再改。我穿大的时候有配那个高跟鞋，不然真的没有办法。然后今天一样是用无极限，然后现在呢，我决定，因为我昨天晚上又看那个北海道职人介绍那个冻饭跟乌龙面，然后前几天去吃龟记的时候，我真的觉得非常的失望，因为龟记怎么会出来的东西是冷的啊？哦，丸龟我真的很抱歉，是冷的东西是冷的，怎么会这样？面也是冷的，饭也是冷的，冰是有点极尽要冰嘞。然后我想说好奇怪，我以前真的超喜欢丸龟的，所以呢，我现在决定我要去吃那个金之助，但是桃园没有金之助，只有在林口，所以就是我要趁现在3点多的时候去，然后没有人的时候回来，然后回来再继续赶片，晚上上片这样。因为团购刚刚开不到1个小时，赠品就全部被换完了，所以他们现在换了一个是保湿精油皂。我们等一下就是要去吃金之助，然后再回来赶片。现在叫金子半之助。OK， 人家叫金子半之助。然后这一件裤子也蛮多人问的，虽然我们家现在很乱，但还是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一件裤子也很多人问，它是那个Zoa 的裤子，它寄给我 M 跟 L， 我2件都可以穿。这件是 M 号，因为穿久了就有点浪了，然后它是高腰裤，所以我觉得它包覆性非常的好，就是你配这种短版衣，然后可以这样扎进去，我觉得很可爱。这个绿色真的是我一看到就立刻想要买，因为我最近非常喜欢绿色的衣服。平日空无一人的山景，真的超没人的。就是这个蛋打破之后，真的好满足哦。我把鱼跟虾分给老公，我就可以好好吃这个饭。难得买了一杯星巴克，是什么棉花什么拿铁呀？有点忘了。大家早安，现在是礼拜5早上。刚刚处理了一些 email 之后，现在在看 NBA 吃蛋，真的太饿了。因为我们昨天是4点多吧，就吃晚餐。然后我就回来开始一直剪那个 Vigo 小影片，感谢大家都很喜欢那个小影片，我自己也非常喜欢，因为它虽然很短，但我觉得节奏很可爱，自己讲。然后昨天金块跟勇士的比赛真的太好看了，有没有人在看 NBA？ 欢迎来跟我讨论，因为其实我可以讨论 NBA 的朋友很少，就我老公啊，然后另外一个好朋友他是勇士铁粉，只要勇士输我都会去笑他。哦，烫，修，哦，修。噔，老公要帮你剥吗？那你过来，这给你吃。今天就是要去姐姐那边跟他们借工作室漂亮的场景，拍那个联名小企划。啊，好紧张哦！因为其实我现在脑子里还没有太大的想法，所以我等一下只会就是拍一些我们的片段，然后到时候再把它剪起来。因为我现在脑子里是有一些初步的脚本，但是我还没办法把它幻化成很实际的那个 idea。就像昨天 Vigo 那个影片，其实我也是拍之前的10分钟，我才确认说好，我真的要这样拍。因为我前几天晚上就一直在想，可是都没有很实际的完整的想法出来。昨天早上最后好烫才想出来的，所以等一下我要准备一些我想要拍的道具，然后跟到时候的衣服搭配。好烫！我真的很会剥蛋，你看我蛋剥得多漂亮。这个剥干净吗？有一个蛋壳。我很会剥蛋哈。而且很会煮。你们看，它是有熟，但是又有点没熟的那种蛋黄，很好吃，不是我煮的，是 Sirocca 煮的。Sirocca 的锅子就是那个我之前买的压力锅，我有分享过，我有在某一部影片分享过，欢迎大家去看。只要焖就是压力按1秒，它弹起来就可以吃了，超好吃的。饭店有时候会附很多盒白煮蛋。然后它蛋黄都已经煮到那种灰灰的那种 ，I don't like it。现做 SUV 销售冠军，说大科联。
what you tell your friends about. I'm the crazy ex-girl you pretend you don't know, 'cause you know I could ruin your life. Rumor has it you have someone new. She'll regret you like a bad tattoo, 'cause you'll never change, you'll always stay the same. Go on and tell all your friends all about me. I don't give a nothing sticks to me, baby. Yes, hon, I'm Teflon, I don't give an F, so go ahead and tell them I'm a little bit too much 难哦，好喝。 Maybe you're not man enough, 'cause I speak my mind, yes. 好きだよ，要天天说，那出来的随时想念我。Let's go。这拖鞋可以换的，我要穿拖鞋。好，小心点。有风了，有风了。哎，我们来女生来拍一张好了，然后让男。你要当哥哥啊！没有当哥哥啊！那边选我们没差啊。妹妹说当哥哥啊！有洗的啊。今天我们要睡的房间小帐篷，其实蛮小的，但蛮舒服的。哎呀，你要不要吃饭？现在蛮多露营区的。是真的觉得蛮漂亮的。对啊。下雨更漂亮。那没下雨真的会好一点，但是我老公觉得很贵，因为一个人大概是3500。我们现在正在吃 barbecue， 可是我觉得它的食材蛮多的。对。那我们现在去换瓦斯罐，因为有2对爸妈要煮，就是饭跟菜给幼小的小孩吃，他们不适合吃有腌过的肉。这里面很像迷宫哦。我们刚刚从哪里走来？前面我记得。抽香水。他不会有。